某台湾男星 A 与某女星姐弟相称，关系好到传出绯闻，但两人真实关系是共事圈中一大佬。更好玩的是，男星 A 又曾搭上大佬旗下一哥，惹得大佬火冒三丈，下令封杀一哥。所以2009年这位一哥缺席某谍战片多场发布会。娱记之于明星，恐怕是最避之唯恐不及。然而茫茫人海，缘分就是那么巧妙。近日某社交软件摇一摇功能牵起了一位娱记和某知名台湾男艺人。可怕的是，这位男艺人对娱记身份浑然不知，相谈甚欢之下，也就有了我们开头听到的一番猛料。消息一出，众网友纷纷化身柯南展开调查。男艺人、绯闻女艺人、大佬、一哥四个关键人物也随即被无孔不入的网友迅速锁定。姐弟相称的两人就是安钧璨和安以轩，两人共事王中磊，而王中磊旗下的一哥不就是黄晓明吗？所以他才频频缺席风声发布会。网友给出的推断可谓神符合，信息量之大亦是难以消化。世界太多声音，我们听不完，留我陪你，不怕不怕。安钧璨与安以轩的姐弟相称可以说是人尽皆知，微博互动更是多到司空见惯。就在前阵子，当安以轩被戚薇和李承铉的恋情所伤，安钧璨又第一时间以闺蜜的身份高调隔空安慰，甜蜜合照让男未婚女未嫁的两人绯闻一触即发。而2009年安钧璨做客康熙来了时无意间爆出的神回复，更是让这条故事线索愈加顺畅。要不然就是跟这些大牌朋友一起喝酒，然后看人家的肌肉。就是肌肉啊、哦！你说你这个假装跟他们做朋友，你说小明没有，我的小明是谁？就是黄晓明同学。但是看客们冷静，千万要冷静，一切顺藤摸瓜，并不能让我们过早得出结论。无论是娱记还是男艺人的沉默，让摇一摇事件目前还只能是空中楼阁。